周末2分钟，光伏出海很轻松啊！大家好啊，欢迎在周末来到文心的直播间啊。今天继上一期啊，介绍刚刚在咱们西安召开的这个欧亚论坛会议啊。那么这一期咱们这个欧亚论坛啊，其中呢，中欧班列是一个很重要的相当于标志性的项目。大家都知道，中欧班列正式开通以来，那么它的起点，真正的起点就是在西安啊。前段时间啊，整个的这个欧洲，波兰啊，当时闹得也蛮凶的啊，好像是把我们的中欧班列啊给阻断了啊。当然了，我们是多条线的一个选择。那么中欧班列也承载了很重要的中国光伏出口的这个重担。这里面也可以特意的提一下啊，在去年的时候，我们呢也正式的发出了满载着无极光伏理念的中欧班列专车啊。当时呢是20兆瓦的这个光伏理念啊。当然，这20兆瓦开向了乌兹别克斯坦，那么它呢是乌兹别克斯坦的一个G瓦项目当中的首页。那么我们无极铝承接了在乌兹别克斯坦的这样的一个G瓦级的项目的建设啊。那么这几年啊，我们无极铝一共通过中欧班列啊，发出了大概170列中欧班列，那么大概呢接近1万个货柜啊，货柜的这个产品啊，源源不断的运到了中亚和欧洲，完成这个大的项目啊。当然，那么中欧班列啊，在承载整个的光伏的运输之外啊，其实也承担了很多中国产品的出口，不管是服装啊，包括一些工业制品啊，包括一些家居等等。那么通过中欧班列呢，源源不断的将中国先进的生产力制造优秀产品，那么输出到东方。这里面其实呢，很多朋友可能也会了解啊，中国产品出口，尤其像光伏组件，到底主要的运输模式是什么啊？其实呢，最主要很客观的说啊，还是要靠海运啊。中欧班列它呢是一线运的能力，而像我们光伏大批量的这个产品啊，比如说像200兆瓦的，大概起接近40万票啊。那么大家想想，这么大量的这个产品啊，像200兆瓦的话呢，大概起就要接近400-500个，所以说它的量很大的，像去年的10年都是出口几十G瓦，所以光靠运输不满足了，主要还是靠海运。好，那么今天呢，这个我们的欧亚论坛，那么先到这儿，下次见。